这是61伏。最大是20伏。看这个，现在这个调一下。就代表说，就展示这个就代表它最小可设多少。对，不，这不是0.01。你像侧眼升级和侧眼充电都是那个什么，都。交直流，电压。对，现在去输出，现在去。很准哎，这么高电压，都还可以啊。别的记日子。搞个中间的40-50伏的。你看这个。但是，万姆泰克他们就很鸡贼，他们用不是很鸡贼，他们用那种只有三位数的那种去测，然后它就完全没有误差。所以。那肯定数字越小，误差越小啊。像我们5位数的那个 K 的应该更精准。都停一下，对，让它显示一下这个数字。哇，这很准啊。这怎么比小功率的还准呢？小功率的技术没有这么好。这1-2年的技术强一点，但是那个高电压不行。OK。点开 OCP， 然后点开输出。现在在输出嘛，那我们去用它这个短路杀手的功能。然后输出这段。因为短路的电流是无限大的。先展示一个这个可设置。就是证明可以设置。我这想调也调不了，想按也按不了。才能输出。按这个会怎么样？输出过程中再去开的话，也是别的都开不了，所以可以分2个。现在我再输出就可以输出了。